我们来看一台这个 ROG 的幻16，我们来看一下他说的这个情况。他说笔记本里面有水汽，然后充电烧了，哪个位置呢？我们来看一下风扇的边上这个位置这里。他说他已经拿给实体店看过了，实体店说有可能主板烧穿了，要换整个主板要4000多。他说让我来给他看一下，看看还能不能给他救回来啊？他说有水汽啊，这个烧穿了，那我们就不通电了，我们直接来拆机来看一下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拆开第一块，里面就是这样子，那个电池排线它自己早就断开了。拆开之后，闻到哪里有很大一股糊味啊，这些组织看上去还可以啊。这边有个混盖，这边一单呢是正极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已经完全短路了。旗下散热器，这里是显存供电啊，100多正常。减流电阻这里可以看到对为0。这个笔记本呢，它采用的是液晶散热，液晶偏移了，这个是很正常的现象。液晶偏移了是不用更换的，我们只需要将这边上的液晶重新投回到这个晶体上面就可以了。我来拆一下这个风扇，哎呦，这个风扇这个位置可以看到已经烧糊了，这个地方已经完全烧糊了。主板的这一面这个位置看起来还好，现在我来给它处理这个烧糊的地方。底下这里都烧糊了，刚好没有线路啊，要是有线路那还得飞线路，就比较麻烦了。下面一层就是信号线，如果手要是重一点的话，可能就要将这下面一层的这个信号线给它挖断了。这个地方还有一点烧糊的。这样看的话，应该是还可以啊。这个挖板，每个人的手法轻重和熟练程度都不一样啊。有的人可能力度很大，挖板的时候可能就将在下面这个线路层割断了，下面这一层又要重新挖一层出来，然后飞线。在挖板的过程当中，都是非常细心的、非常轻微的一层一层的挖，因为我们怕扩大故障。显微镜底下看起来这个线路比较丑，实际上这个线路的话只有头发丝的1/5大小啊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再来给它看一下，这个边上不能有黑的，有黑的就不行。如果是有一点点黑的没处理干净，那么后期很快可能就会再次烧坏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现在我来处理这个烧糊的地方。
来将这一层这个电路要来给它接上，将这里给它乖掉。这个 ROG 的这里烧糊的部分呢，已经让我接起来了。可以看到就是这样子。等一会儿我们还要给它处理一层。我们看一下这里的位置，可以看到阻值已经恢复到406。接下来啊，我来给它上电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就看这一下了，千万不要冒烟哦。插电，可以看到待机正常，没有冒烟啊。开关在这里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开机。可以看到电流轻松的上到了2安多，给它处理。给它覆盖一层。现在已经完全维修完成了，液晶已经落到这个边上了，将这个边上的液晶给它收集到这个核心中间，周围的这个液晶我已经给它处理了。我们将它这个散热器给它装上，最后一步插上电池，开机，好，屏幕正常点亮，处理器是13代 i9 13900H， 显卡是4060。测试一切正常，综合跑分1469234。好了，这台23款幻幺6成功的给这位粉丝救活了。能救回来也有几个原因。第一个，一烧糊了之后，比如说闻到里面一股腐味，及时的断电，这个是非常的重要。第二个，它及时的去送修。第三步，也要找对人维修，这个也是很关键的。这期视频分享就到这里结束了，这个是成功修笔记本。